从容都好，混入从上不下，一张红布来，接应剑灵首开战端，何洪志新婚出发，风景神人同时挑上明媚晚红。红龙刀纵横一合，如怒龙阴险，用尽实力制衡之威。一个王子进了不平之时，突袭黄牛将军，进行杀掉海龙。武者潘九峰、林中荣不仅精神一点，搞出一片惊天剑风。